好，我们来看第二个坏情绪了。第二个让妈妈的坏情绪来的原因是做什么都被嫌，觉得自己没用，失去信心。真的，这个其实也很容易。虽然我们都在骂人家，可是其实骂人家的私底下，其实真的就是因为我们自己觉得啊，自己好像很没用，没有人可以帮我。真的，因为像我上次就有分享，就是我生完小孩之后，就我只有一个小宝宝嘛，可是生完小孩之后，我真的对于我的身材就感到很巨大的压力。然后就像有一次我就是回去，然后家族在聚会的时候，那时候其实我宝宝才6个月，那我的经期也还没有来。然后有一次呢，我就是穿了一件比较宽松的衣服，然后我婆婆就当着大面就说，你又怀宝宝了，你又有了，很大声的讲。然后我内心就是真的好像被闪电给击到样子，我就愣住，然后在那里，然后不知道怎么办，然后大家就开始，因为亲戚朋友都在，然后就对你投影那种很开心的眼神，就好像要跟你鼓鼓掌，说终于有了，好快，勇敢，可是你对，然后但是你根本就是就没有，你不知道要反驳他还是怎么样，你那个整个是塞住，真的是哑口无言。可是我内心就是会觉得说，怎么没瘦回来而已。可是你当下真的很难回答，尤其所有众人的目光都在你的身上的时候。我最常听到的第一个妈妈突然之间变得很消极，第一个挫折就是喂母奶，没有奶的，真的。就是、真的哭到爆炸、欸、旁边人说啊，你加油，对啊，很轻松啊，对啊。然后那晚上去送奶的时候，就好不容易一点点，很高兴。然后旁边对面很瘦的2瓶，对。那时候你真的觉得自己很没用，很没用。然后第一个这个挫折之后，哎，突然之间有些妈妈就真的就会开始信心崩解，然后就不喂了，不喂没关系。然后之后她以前做的梦想都没了。哦，有小孩，我希望能够2岁前不要看三 C 啊，不要吃零食啊，对对对。脑袋好啊，对，然后你就发现他开始就是24小时给小孩手机，然后他要吃什么随便他，我觉得那是一整个信心的崩解，整个变成放弃消极。对，其实这个有一个名词叫做习得的无助感。为什么要称为习得无助？其实我们有一个正向心理学大师叫马丁塞利格曼，大家都很清楚，他提出正向心理学。他在提出这之前，他曾经做了6年的实验。他做什么实验呢？他就把一堆老鼠，一开始他是用老鼠，他把它丢到一个水池里，然后那老鼠就很高兴啊，在那边游来游去。然后呢，他从东边要游到西边的时候，快到西边的时候，他给它剥掉。然后一拨他，那老鼠就说没关系，我就在往北边游。他到了北边还是给他拨掉，这样来回呢，只要6分钟。所以呼一声，6分钟呼一声很重要。6分钟之后，你就看那老鼠很典型的，每一个人都举白旗，怎么样？不跟你玩，他就嘟嘟嘟沉下去。那时候再赶快把老鼠拿出来。那老鼠拿出来和那些呢，他可以自然游上岸那老鼠两个去比较，你就会发觉这些呢不想跟你玩，自动呢举白旗这种老鼠呢，他后来在找东西吃，或者是一些去找一些东西玩的这种能力会明显降低，就是忧郁症的一种典型症状。这个很伤心哎，再怎么努力都没有用，对不对？所以忧郁症，因为他回不了岸上，他就觉得我已经无望了。所以我们通常讲忧郁情绪基本核心就是一种失落的无望感，他是一直会在环境的这种无助之下被学习而来，所以习得无助就是这么来的。其实我们带小孩也常常被习得的无助啊，小孩真的完全是妈妈，真的是你知道无能为力。对，其实说真的，就是我从生第一胎嘛，然后因为一直常常在网络上分享说的一些育儿的经验，所以其实像母奶我也没这个困扰嘛，因为我就是属于母奶很多很丰沛的妈妈。然后呢，其实就各方面小孩啊什么戒尿布戒奶，所以都有在一些正常的轨道上，都是妈妈很羡慕的一些方式。但是我真的唯一有一点，我其实我真的也自己对我自己是打了一个很大的问号，到底是哪一个方法没有用对？就是你知道很多的妈咪们，就家里的小孩都是那种可以7、8点就去睡觉，对，跟我们家真的就是睡觉这件事情，就完全三个都没有办法在我的掌控当中。就比如说你8点带他进去，他有可能11点他还躺在那里，眼睛他会假装睡觉，他也不会动哦，他也不会要起来。他就是知道躺在那，可是他就是睡不着。有时候其实让我心里就是，比如说我会去看很多的书，可是就是真的会很多的无助，因为我就觉得
我们家小孩到底我的方法哪里错了。事实上我们对于妇女朋友有时候真的还蛮辛苦，有几个阶段都会有这种所谓的压力。嗯，哦，那第一个最常见的，事实上因为不孕症的部分，那有很多不孕症的妇女，她久了以后，她每次看到那个月经来就开始哭。对，然后或者说，哎，做失败了，他的压力都非常的大。嗯，那我记得曾经有一对夫妻哦，他事实上他就说，他们大概已经努力了半年都没有成效，这样，那他就很担心的问我说，那我先生的结果呢？我先生的结果怎么样？嗯，那第一个当然，因为我们各执法的关系，我说虽然是你先生，我还是希望他本人来看报告。嗯，那第二次他把先生带来，我就说，哎，你先生这个结果都非常好啊，好，哦，那这个更伤心，就是我的问题，没有什么问题，我说都没有什么问题，这样。可是他说，可是他常常不行哎，然后就讲说，可是他常常不行。以前这样讲，对对对，没有哎，太夸张了，这个真的不行了嘛。所以这时候，这个有点像在挑逗你。我把那个报告印出来，我告诉他说，你先生的成绩单基本上我们可以用奖状来形容他的这个成绩是相当不错的。哇塞，哦，你们现在努力看看。所以有奏乐吗？哎，真的。结果下个月要真的怀孕，然后回去以后就说，看了那个报告以后，先生回去以后就没有不行。哦，所以有，因为先生之前也被太太灌输习得的无助，对，所以这个是，所以有时候我们说这个心因性的这个不孕症，真的我们在临床上还蛮常看到。那第二个部分是有关怀孕的部分，事实上刚刚提到产后忧郁，像照顾上面啊，宝宝的哭的时候，妈妈也会跟着哭。对，事实上还有些人是怀孕，尤其是说如果曾经有过那种不好的经验，就是曾经流产过的妈妈。好，那有的妈妈，事实上我们正常的产检应该是一个月来一次。嗯，那有的妈妈就跟我讲说，詹医师不行，我一定要两个礼拜。然后后来你发现说，她跟你讲的说，你帮她 booking 的是两个礼拜，可是事实上她把你每个礼拜的门诊都约满。哦，她就说我至少要来。对，然后到最后几天你在电梯看到她，因为她住在你家楼上。所以我后来他跟我讲说，詹师，我去买了一个叫天使星，我从那时候我才知道说，有那个外面房间在卖那个听宝宝们那个开心的这个机器叫天使星啊。那我说那也不错啊，那你就16周以后你都可以听啊。好，如果说你听得到，就有一天急诊，他是说我听到今天我刚刚量的结果是小朋友心跳是171下，好，那这个应该是有问题，所以他要赶快又来挂急诊。结果我们就是长时间的把它 monitor 大概半个小时，有发现，哎，都很正常。那我们就拿那个报告给他看，你的宝宝的心跳就是around在这个120到160之间，都很正常。那有时候可能是姿势的关系，事实上量到妈妈，那妈妈有时候那个监测器它会变 doubling， 就会变两倍，所以那个心跳就会跳过去。我觉得那个长期的失落沮丧哦，跟你压力大，其实都是一体两面啊，都会影响到你的全身啊。我在当那个实习医师的时候，那时候我在荣总嘛，就照顾过一个妈妈。他30几岁，32岁的。他说一来的时候，他是红斑性狼疮大发作，没有3天，他心脏就衰竭，没有衰竭之后他就很喘，就被插管，就一个礼拜之后就肾脏衰竭，就开始洗肾。哇，好严重啊！最后运气还不错，他第3个礼拜之后，我们用那个类固醇的那个治疗之后，他有回来，哈，他有回来。那时候大家在台就问他说，哎，奇怪，他的红斑性狼疮早就已经10几年都没有发作过了，他早就已经停药了。好，他年轻的时候是红斑性狼疮没有错，但是红斑性狼疮大家不要误会了，那不是要吃药一辈子的，不是，好，就是在你发作的比较频繁的时候，可能需要吃药控制，跟你发作比较好的时候，实际上药是可以要慢慢拿掉的。实际上他这10几年都已经没有吃过半颗药了，大家觉得很奇怪，怎么突然间又结完婚？他是结完婚第3年大发作才死掉的，他觉得奇怪，他也没有小朋友。然后就这样就死掉了，就差一点死掉了哈。就后来我们开始问说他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主治医师就问他，后来才知道哦，他因为她嫁过去之后有没有？她跟那个婆媳之间一直有蛮大的，就她老公都是挺她妈妈，没有挺她。她老公在做和事郎的时候，都是极强烈的偏向于她妈妈，说是老人家你就应该尊重，你来的话要适应我们家，不是来改变我们家的习惯的，就是强逼她去那个。所以她这2年都是长期的沮丧里面。知道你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子吗？其实很简单嘛，当你在 fighting 的时候，你处在压抑之下的时候，其实你的肾上腺素是增加的。是。可是你长期这样很久的时候，你会怎样？你的肾上腺素会疲乏。嗯。你稍微疲乏，就好像你长期一直。你的那个肾上腺素一直在分泌嘛，分泌久了之后慢慢就没力了。对，所以他后期的时候，其实他在沮丧那段期间，他身上的肾上腺素是低下的。那你知道吗？肾上腺素本来是会压制你的免疫力的。对，当你低下的时候，你的免疫力就开始作乱了。所以就会有些开始就有些本来有些自体免疫的毛病，你本来有的本来没事的，后来慢慢就发作了。像他就是红斑性狼疮开始发作了。实际上我们实际上临床上有看到很多人啊，沮丧了还容易得到什么？容易得到糖尿病，得到类风湿性关节炎，容易过敏。
都是因为你的免疫力开始不受控制了。大家可能觉得很奇怪，其实糖尿病为什么跟免疫力有什么关系？对，其实糖尿病其中有一型啊，就是因为你的免疫力太强，打自己的胰脏，你这些免疫细胞去打自己的胰脏，打到后来就变成没有什么功能了。所以长期沮丧的人就很容易得到糖尿病，就很容易得到类风湿性关节炎，就很容易过敏了。像他的话，就是因为红斑性狼疮就发作了。可这样听下来，就是谁害的应该是婆婆啊。别忘了订阅妈妈好神 YouTube 频道，还有按下铃铛，让你及时收看最新影片哦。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欢迎点选旁边这些影片哦。Yeah.